全韩国最金贵的熊猫公主居然被她亲妈当成了地板放养娃，这事儿说出来你敢信吗？最近爱宝家那个小四妹刚满月，爱宝就展现了特殊的母爱。按理说熊猫妈妈带娃本该是捧在手里怕摔了，含在嘴里怕化了，可咱们这位爱宝女士画风那是相当清奇。月子里那会儿她确实是绝世好妈人设，护崽护到瘸着3条腿走路，吃口饭都得把娃叼在嘴边，生怕谁把她闺女抢走了。结果呢，刚熬过46天，好家伙，这位姐的母爱余额直接清零了。小四妹被她随手往地板上一搁，爱咋睡咋睡，自己扭头就跑去啃笋了。这前后反差比翻书还快，这绝对是艾女士的风格。最先发现这事儿的还得是江爷爷。那天他寻思着帮爱宝搭把手，让他歇口气。爱宝倒好，一点没客气，乐呵呵的就跑隔壁房间摸鱼去了，抱着一堆大竹笋埋头猛炫，正吃得满嘴流油呢，估计是想上个厕所。结果江爷爷顺手就把隔间的门推开了。我跟你说，那一瞬间空气都凝固了。爱宝和江爷爷四目相对，整张熊脸写满了震惊和错愕，俩圆溜溜的眼睛瞪得老大，仿佛在灵魂拷问：爸爸，你干啥呢？我这摸个鱼，你咋还搞突然袭击呢？我当时心想完蛋了，爱宝肯定得一个箭步冲过来叼娃，装也得装一下吧。结果万万没想到啊，家人们，爱宝就那么淡淡的扫了一眼在屋里哼哼唧唧的亲闺女，然后淡定的转了个身，走了几步，接着回去啃她的笋了。真就一眼都懒得多看啊，只留下小四妹一个熊在原地嘎嘎叫着刷存在感，那场面我直接笑到垂地。这妈当的也太随心所欲了。更觉得还在后头，喂奶的时候，以前带双胞胎姐姐瑞宝那会儿，爱宝刚抱着娃摇2下，江爷爷立马就上手帮忙拖着，生怕累着她。这回倒好，江爷爷就站旁边瞅着，硬是不伸手。爱宝呢，摇着摇着可能也急了，那速度是肉眼可见的往上飙啊，越摇越快，快的都快摇出火星子了，看得屏幕前的我心都揪紧了。好家伙，再摇下去，娃嘴边那点奶渍都得给摇匀了吐出来，小四妹的地铺生涯就这么轰轰烈烈的开始了。在干饭和带娃之间，爱宝女士用行动告诉我们，天大地大，干饭最大。后来还有一次，江爷爷要打扫房间，就把爱宝和四妹暂时隔开了。所有人都以为这母女俩分开一会儿，爱宝肯定得急坏了，一开门不得赶紧找娃去。结果现实又给了我们一记响亮的耳光，门一开，爱宝连头都没回一下，一个猛子就扎进了新鲜竹子堆里，仿佛在说：妈是什么？没有损伤吗？看到这儿，你是不是也觉得爱宝这妈当的有点太糙了？但江爷爷看完脸上没有一点责备，反而是满满的心疼。他笑着跟镜头前的我们说，再过段时间天气好了，就让爱宝去外场好好放放风，活动活动筋骨。就这么一句普普通通的话，瞬间让全网破防了。因为只有江爷爷最懂爱宝这份看似摆烂的松弛感背后是快40天没日没夜神经紧绷的煎熬。这就要说到一个冷知识了，其实10年前就是江爷爷亲手从四川把当年才3岁的爱宝挑中，一路带到了韩国。那时候的爱宝还不是现在这个淡定从容的艾女士，就是一个初来乍到怯生生的胆小鬼。面对完全陌生的环境和气味，她连走路都小心翼翼。是江爷爷花了整整10年时间把她宠成了公主。刚到韩国那阵子，怕她晚上害怕，江爷爷就直接睡在馆舍旁边陪着她。她胃口不好吃不下饭，江爷爷就亲自给她找最嫩的竹笋，变着花样哄她吃。这10年，江爷爷看着她从一个懵懂的幼崽长成了4个女儿的妈。爱宝每一次生产，江爷爷都守在产房外寸步不离。每一次坐月子，他都亲手把最新鲜的竹笋递到他嘴边。他见过爱宝叼着娃累到不行的样子，也见过他用下巴温柔地拢住宝宝的瞬间，所以他比谁都明白，那个头也不回冲向竹子的背影。不是不爱娃，而是那根紧绷了太久的弦终于敢稍微松一松了。其实爱宝心里跟明镜似的，她比谁都有数。满月前的小四妹连体温都得靠妈妈抱着才能维持，她当然不敢撒手。现在小家伙长结实了，自己趴在地板上也能睡得香喷喷，她才敢给自己放个小假喘口气。她需要的压根不是长时间的离开，就是一小段能安安静静啃完一根笋的独处时光。等饭炫够了，电充满了，他还是会第一时间回到闺女身边，该喂奶喂奶，该舔屁屁帮助排便一样不落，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得干干净净。嘴上嫌弃的不行，身体却诚实的很，心里比谁都在乎。这就是爱宝最戳人的地方。最有意思的是，这姐们现在还学会了表面营业。
只要江爷爷一过来，他立马把小四妹搂进怀里，装出一副绝世好妈的样子。等爷爷一走，下一秒就把娃往旁边一搁，自个儿溜达到隔壁独享清静去了。而咱们的小四妹也继承了妈妈心大的优良传统，一个熊躺着也不哭不闹，四脚朝天伸得开开的，偶尔叫唤2声全当练嗓子，自己跟自己玩得不亦乐乎。所以你看，从月子里寸步不离，到现在母女俩各自安好，互不打扰，这哪里是爱宝变懒了变粗心了？这恰恰是因为他知道爷爷们就在旁边守着，他的宝宝很安全，他终于可以安安心心的在当妈的间隙里做回那个被宠爱的小女孩了。被偏爱才有底气松弛，被懂得才敢放慢脚步，这份跨越物种的信任和温柔，大概就是宝家族能治愈这么多人的原因吧。好家伙，小四妹第9轮体检一做完，全网一都笑疯了。这小家伙简直是吹气球式长大，珠圆玉润肉乎乎的，活脱脱一个标准国宝小胖墩儿，连王屏风奶爸都快抱不住了。体检现场的画面别提多有意思，小四妹被王奶爸拖在手里翻来覆去，对翻身检查这套流程早就习以为常，全程乖得像个假娃娃。可那双小眼睛滴溜溜乱转，鬼迷日眼地打量着周围，好奇心都快溢出来了。看着眼前软乎乎的小肉团子，王奶爸嘴上不停夸着小家伙活泼健康，长势喜人，各方面都很好。他各方面很有活力，很有活力，也很健康，这动来动去的也很可爱，整个身体发育也非常的不错。首先长的这个体重也是比较好的，手却忍不住捏捏小嘴巴，摸摸小肉垫，网友都调侃，这哪是做体检，分明是借着工作名义正大光明撸猫，估摸着没人能忍住不撸一把这么软萌的小四妹。等体检一结束，小家伙瞬间切换话痨模式，趴在专属绿色软垫上，标志性的压嗓嘎嘎叫个不停，那小脾气仿佛在抗议。检查完了还不送我找妈妈，太没眼力见了。旁边的宋爷爷早就手痒难耐，赶紧接过来托在手上，对着镜头疯狂炫耀，嘴角都快咧到耳根了。那嘚瑟劲儿就差把这娃是我亲自生的写在脸上。神奇的是，小四妹在宋爷爷怀里居然格外安分，乖乖巧巧的，特别给面儿。看着小四妹暴风式长大，江爷爷也忍不住对着镜头炫起娃，还顺便提前剧透，等着小家伙眼睛彻底睁开，能满地跑了，指定是个精力旺盛的费妈又费头子的小魔丸。一直追更的姨姨们对此深信不疑，这小四妹打小就不是省油的灯，毛还没长齐的时候就整天哼哼唧唧，一刻不消停，完美继承了爱宝的川渝暴龙脾气，一言不合就开启恶龙咆哮模式。想当初月子里的爱宝简直把护崽刻进了骨子里。为了这小家伙，爱宝连鲜嫩竹笋都能放在一边视而不见，走到哪儿叼到哪儿，就连造青团都得把娃含在嘴里，独创3条腿跛行带娃神技，硬生生把自己熬成了紧张兮兮的全职熊妈妈。也正是这份寸步不离的悉心照料，小四妹才能从出生时仅171克的小毛球，一路长到现在1772克的圆滚滚小团子，体重比3个姐姐同期都要重，实打实是被爱意泡大的宝贝。可谁能想到，刚熬满46天，爱宝直接画风突变，给4公主安排上了地板放养套餐。之前紧绷到极致的护崽模式说关就关，艾女士秒变佛系妈妈，主打一个先干饭再说，反差大到全网一笑到停不下来。这天明场面就这么撞上了，爱宝正准备去造青团，连江爷爷走近的脚步声都没顾上细听，江爷爷顺手就推开了隔间的门，四目相对的瞬间，空气都仿佛静止了。爱宝整只熊直接僵在原地，圆溜溜的眼睛瞪得溜圆，耳朵唰的一下支棱起来，那错愕的小表情，活脱脱在说：阿爸你怎么还开门啊，我偷个懒容易吗？守在屏幕前的粉丝都笑疯了，纷纷等着看下一秒爱宝慌慌张张冲回去哄娃。毕竟月子里的他，小四妹哼一声都要立马低头查看。可万万没想到，剧情来了个180度大反转，爱宝就只是淡淡扫了一眼屋里嘎嘎叫的小四妹，爪子都没挪动半分，愣了2秒，直接慢悠悠转过身，挪回竹笋堆接着埋头干饭了。那淡定的架势仿佛在说，叫2声而已，反正有阿爸盯着，出不了事儿。等我把这根笋炫完再说也不迟。只留4公主一个人在屋里嘎嘎叫着刷存在感，偏偏小家伙也格外省心，4肢摊开平躺在软垫上，自己晃着小爪子玩，偶尔哼唧2声，纯当自娱自乐，根本没哭唧唧找妈妈，心大的模样跟爱宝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
妥妥的亲母女。有人看完调侃爱宝满月就摆烂，其实哪里是摆烂啊，这是爱宝心里有数才敢这么松弛。一方面是小四妹真的长结实了，从出生时171克的粉嫩小毛球长到1700多克的圆滚滚团子，身上的绒毛厚了，力气大了，连翻身都比之前有力气，不用再24小时揣在怀里保暖，时刻盯着呼吸。另一方面是刻在骨子里的信任。朝夕相处这么久，爱宝早就摸透了几位爷爷的脾气。江爷爷细心稳妥，看娃比自己还上心。王屏风奶爸专业靠谱，每次体检都把小家伙照顾得好好的，就连爱偷撸的宋爷爷也从来不会伤着娃。他知道只要这些人在，小四妹就不会有危险，玩够了，检查完了，总会完完整整给送回来。你懂我的辛苦，主动搭手帮我带娃，我信你的靠谱，放心卸下防备歇口气，不用多说就彼此了然的温柔，大概就是宝家族最戳人的治愈魔力吧。好家伙，宋3岁简直太过分了，原以为用胡萝卜钓爱宝救娃已经是他骚操作的极限，这回他直接把交易摆到台面上，拿着一根胡萝卜就敢闯哺乳期母熊的内舍，跟爱宝当场换娃。看完整个过程的网友集体笑疯，宋3岁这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吗？最新一期宝家族视频一放出，直接炸了整个熊猫圈。画面里宋爷爷画风清奇，攥着根胡萝卜就凑到了爱宝跟前，跪在地上对着爱宝咕咕唧唧碎碎念，那松弛感隔着屏幕都溢出来了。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跟老邻居唠家常的。可谁都知道，眼前的爱宝可是正带着幼崽的几百斤成年母熊。哺乳期的大熊猫攻击性本就比平时强上好几个等级，换别家熊猫妈妈，陌生人靠近半步都得炸毛。可接下来的画面直接颠覆所有人认知。爱宝本来侧躺着，把小四妹严严实实环在臂弯里护着，眼神还带着警惕。结果一瞥见宋爷爷手里的胡萝卜，眼睛唰的一下就亮了。毕竟咱艾女士可是出了名的胡萝卜公主。只见她淡定的伸爪子接过胡萝卜，顺势就松了松护着小四妹的胳膊，动作流畅的仿佛演练了800遍。就这么3秒钟的功夫，一人一熊换娃的协议是达成了。宋爷爷顺顺利利就把小四妹抱到了手里。屏幕前的姨们直接笑晕了，一边吐槽宋3岁胆忒肥，一边忍不住灵魂发问：爱宝这是4胎带麻了，彻底摆烂了。都说1胎照书养，2胎照猪养，到了小四妹这儿直接变成随便养。毕竟想当初爱宝的护崽程度可是熊猫圈天花板级别的。刚生完小四妹那阵子，爱宝简直把娃焊在了身上，走到哪儿叼到哪儿，就连起身造青团都得把小家伙含在嘴里，3条腿一瘸一拐慢慢挪，生怕离开半步娃就受了委屈。那时候王屏风奶爸想给小四妹做个体检，都得使出祖传偷娃绝技，主打一个快准狠，趁爱宝不注意速战速决，晚1秒都得被护崽狂魔盯上。就连最受信任的江爷爷想偷小四妹都得瞅准时机拼手速，更别说有偷娃惯犯前科的宋爷爷了。以前只要他一靠近，爱宝立马把娃往怀里收得更紧，防他跟防贼似的。谁能想到才过去1个多月，画风就彻底变了。先是江爷爷可以当着爱宝的面直接抱走小四妹，爱宝不仅不拦着，还特意把小家伙放到离栏杆最近的地方，甚至会故意背过身去不看，生怕自己一回头爷爷就不好意思偷娃了。那只要我假装看不见就不算娃被抱走的小心思，又好笑又好哭。可这回宋爷爷直接进内舍拿胡萝卜换娃，还是狠狠刷新了大家的认知。真的是爱宝变粗心不爱娃了吗？当然不是，恰恰相反，这是一人一熊之间10年相处攒下来的信任彻底具象化了。爱宝虽然不会说话，可心里比谁都清楚，他知道这几个天天围着自己转的两脚兽从来没有坏心思。从他刚到韩国怯生生的3岁小姑娘，到如今4个孩子的妈妈江爷爷、宋爷爷还有王屏风奶爸陪他走过了整整10年。他知道娃被抱走是去做体检，做完了一定会完完整整送回来。他知道这些人不会伤害自己的宝宝，反而会比自己还小心翼翼。所以从前寸步不离的戒备慢慢变成了放心放手，从前对宋爷爷的严防死守变成了愿意接过胡萝卜默许他抱走娃的松弛。
如今的小四妹也一天比一天招人疼，虽然头顶还带着点爱因斯坦同款小炸毛，却丝毫不影响小四妹的可爱颜值。窝在专属绿色荞麦枕头上，哼哼唧唧跟爷爷你一句我一句，活脱脱一个小话痨。很多时候，爱宝在隔壁咔咔干饭，小四妹就安安静静趴在地上上自娱自乐，等妈妈吃饱了再过来给自己加餐。爱宝总喜欢侧躺着，弯起胳膊把小家伙圈在怀里，软乎乎的臂弯就是小四妹最温暖的小床。哪怕带娃再累，爱宝脸上也看不出多少憔悴，依旧奶乎乎的像个胖娃娃。都说爱你，哪怕连竹子都是爱你的形状。看到爱宝欣喜地接过宋爷爷递过来的爱心竹子，粉丝一亿的心都暖化了。其实哪里是宋爷爷胆子大，不过是被偏爱的才有恃无恐；哪里是爱宝摆烂粗心，不过是被真心对待过才敢卸下所有防备。从月子里神经紧绷的护崽狂魔，到如今能从容接下胡萝卜，放心交出幼崽的佛系妈妈，爱宝的每一份松弛，全都是爷爷们用10年的陪伴和真心换回来的。这份跨越物种的信任与温柔，才是宝家族最治愈人的地方。爱宝这次生了个比乐宝还要逗逼的搞笑小熊，不愧是乐宝宝家族分宝。好家伙，原本熊猫幼崽的叫声不都一个比一个夹子音吗？怎么到了爱宝家这个小的，直接把自己活成了一个行走的动物园音效包啊！我跟你说，这事儿离谱就离谱在，这可不是天生的，全赖那几个不靠谱的爷爷和奶爸。想当初咱们这位小四妹刚落地那会儿，那也是个标准的小甜妹儿。小奶音哼哼唧唧的，细声细气，听得人心都化了，跟所有刚出生的小滚滚一个样。结果呢，江爷爷、宋爷爷他们几个给人家小宝宝做体检，翻来覆去检查的时间太久了。我们四妹脾气本来就大，躺那儿扯着嗓子抗议，愣是把一副天籁小奶音给喊成了烟嗓，还是嘎嘎嘎的那种，唐老鸭同款。건강검진하기从那天起，这娃好像就打开了什么奇怪的开关，彻底锁死了这个鸭叫技能。饿了嘎嘎嘎嘎，困了嘎嘎嘎。连他亲妈爱宝吃完的竹子不小心砸他脸上了，他也是嘎嘎嘎的表示不满。这搞笑天赋，说真的，比他那个以懒散搞笑出圈的爹乐宝还要浑然天成。乐宝的搞笑是后天养成的，我们四妹这搞笑是刻在骨子里的，眼睛都还没睁开呢，就已经是个行走的段子手了。你以为这就完了？那你也太小看宝家族的基因了。最近这娃的曲库又上新了，无师自通解锁了阿呜野狼叫。平时用鸭子叫嘎嘎嘎处理日常事务，偶尔兴致来了就啊呜一声，好像在 cosplay 什么猛兽，但那奶味还没退干净呢，听起来就像小狼崽子在线卖萌，又凶又奶，简直绝了。更离谱的还在后头，上个礼拜爷爷们看他长大了，给他换了个新的小狗床做体检台，你猜怎么着？他立马又解锁了隐藏声线奶狗叫，那声音软乎乎绵绵的，跟他现在圆滚滚体检都得用个大盆端着走的蹲式体型形成了巨大反差萌。人家在睡。现在好了，人家一个熊愣是凑齐了鸭叫、狼嚎、奶狗叫3个流派，每天看心情随机切换。宋爷爷每次路过育幼室都得探头进来嘀咕一句：哟，我们鸭宝又在练新歌了。而我们四妹呢，完全不在乎，想咋叫咋叫，反正叫累了就睡，睡醒了接着叫，主打一个随心所欲。要说他亲妈爱宝，估计也是万万没想到，自己连生4个闺女，前头仨都各有各的可爱，怎么到了老四这儿画风突变，生了个比老公乐宝还魔性的搞笑女。不过你看爱宝现在的状态，那叫一个云淡风轻，喂完奶直接把四妹往地上一撂，自己扭头就去旁边咔咔炫孙，那份从容，那份松弛，跟小四妹刚出生时连上个厕所都要把娃叼嘴里的紧张样，简直判若两兄。现在他对四妹的态度已经完全进入了粗线条母爱阶段。宋爷爷揣根胡萝卜就能溜进内舍把四妹抱走体检，爱宝全程眼皮都懒得抬一下，主打一个孩子你随便玩，别耽误老娘干饭就行。说到宋爷爷，那可真是宝家族的头号黑粉，尤其是对我们小四妹，每次抱出来体检都得把小家伙放在镜头前各种嘚瑟，一会儿把他像个小挂件一样挂在手上晃悠，一会儿又故意怼个大特写，
把四妹的鼻孔拍得老大，连鼻头上那点黑色的小花纹都给你拍得清清楚楚。这要是等我们四妹长大了懂事了，看到这些黑历史，高低得给宋爷爷来几个结结实实的大逼兜。不过话说回来，这俩还真茱萸打黄盖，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上回宋爷爷就是想顺手摸摸四妹脸上那几根爱因斯坦小炸毛，本来打算摸2下就完事儿，结果我们四妹不干了，舒服的眯起眼睛，喉咙里发出满足的呼噜声，还主动把小脑袋往上一抬，把下巴微亮出来，那意思再明显不过了。爷爷换个地方挠，这儿。宋爷爷当时都愣了，随即嘴角疯狂上扬，宠溺地挠起了他的小下巴。你瞅瞅那份理直气壮享受的样子，跟他妈爱宝浑然天成的淡定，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现在爱宝是彻底想开了，反正这小魔丸暂时还不会满地跑，能清静一天是一天，好好享受这难得的独处时光。不过搞笑归搞笑，他心里门儿清，知道有江爷爷、宋爷爷这群靠谱奶爸守着，比他自己带还放心呢。不过我可真有点期待，等我们这位身怀绝技的四妹学会走路那天，爱宝乐园不得天天上演鸡飞狗跳的大戏啊！隔着屏幕我都能脑补出爱宝仰天长叹800里加急要把这小活宝送给爷爷们的画面了。我天，给国宝准备新院子，竟然还故意留块光秃秃的泥地。江爷爷这波反向操作直接给我看懵了，这到底是要干啥？好家伙，全网的姨姨们最近天天刷屏，就盯着江爷爷的各种小动作，猜咱们的艾女士啥时候能结束月子刑期，出来放放风。大家伙实在憋不住了，追着爷爷问。这回江爷爷终于松口给了准信儿，8月份就8月份，爱宝就能踏上外场的草地了。너 경찰에 신고한다. 봐요. 나봐. 그러는 거 아니라고. 这消息一出来，评论区直接炸锅，姨姨们比过年还激动。你算算啊，从5月下旬因为怀孕回内舍待产，到6月把咱家小四妹平安生下来，再到现在7月底，艾女士已经整整2多月没见过外面的太阳了。谁不想看她再次优雅的在草地上散步的样子？不过江爷爷也提前给大家打了预防针，别激动得太早，短期内游客想看到爱宝还是有点难度的。为啥呢？因为咱家小四妹虽然已经长到57天大了，小身板越来越结实，自己调节体温的能力也上来了，不像刚出生那会儿，离开妈妈怀抱几分钟就容易着凉。但这小不点还是个奶娃娃，隔3差5就得嘬几口，所以就算爱宝能出门，也只能挑大清早游客还没来的时候，偷偷出去溜达一小会儿，过瘾就得赶紧回来，毕竟心里还惦记着屋里那个嗷嗷待哺的小闺女。趁着爱宝娘俩还没正式亮相，江爷爷可没闲着，兴致勃勃地跟大伙儿分享起了外场园区的究极改造计划。我跟你说，这可不是简单的修修补补，首先整片草坪全部掀了重铺，这配置比当年福宝、瑞宝、辉宝玩的那片草地还要豪华茂盛。然后在竹子旁边，爷爷特意移栽了一排矮墩墩的小竹子，这是专门给小四妹准备的。以后小家伙长大了，不用吭哧吭哧跑老远去打野，在家门口伸个爪爪就能啃到最新鲜甜嫩的小竹子，这待遇绝了。最离谱的操作来了，就是开头说的那个园区里特意留了一大片空地，没铺草，光秃秃的。原来江爷爷在这儿撒下了3叶草的种子，这块地紧挨着喝水的水盆和灌溉系统，湿度刚刚好，简直是3叶草生长的天堂。你看看人家辉宝有个专属小木屋，瑞宝呢有个定制小吊床。到了咱小四妹这儿，江爷爷直接不走寻常路，打算送她一整片天然的3叶草乐园。他眼睛里都冒着光，给我们描绘未来的画面。我的天，这画面想想都温馨的不行。现在呢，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在悄悄进行，就为了等8月份给爱宝母女一个大大的惊喜。为了这个惊喜，江爷爷一个人一头扎进了游客参观区的竹林里，开启了疯狂大扫除模式。那些乱七八糟、干枯倒伏的老竹子，咔咔咔全给清理掉。江爷爷想的那叫一个长远，他说现在不弄干净，以后小四妹长大了出来玩，这乱糟糟的竹林不仅碍事儿，还影响小家伙的打野效率。这活江爷爷吭哧吭哧忙活了一整天，最有意思的是对面的乐宝全程在线监工，他就稳稳地趴在爬架上，俩眼珠子跟安了雷达似的，紧紧跟着江爷爷的身影来回转，那小表情仿佛在默默给爷爷的工作打分。而屋里的爱宝和小四妹呢，还啥都不知道，属于他们娘俩的夏日限定豪华乐园已经被爷爷打理得一尘不染。另一头，宋爷爷也没闲着，
他正操心着瑞宝和辉宝这对双胞胎姐妹花的夏日消暑计划呢。瑞辉的园区里没有那种高科技冰床，但宋爷爷有自己的土办法，早早就准备好了大冰块，给姐妹俩当夏日丰容。而且他把这对双胞胎的喜好拿捏得死死的，简直是刻进 DNA 里。辉宝欢那种方方正正、平平整整的大冰砖，能让他把整个熊都舒展开，肚皮后背全贴上去，感受那透心凉心飞扬的感觉。而咱那个热爱游泳的女汉子瑞宝呢，就得把冰块直接扔进她的小泳池里，让她一边玩水一边享受冰块带来的清凉。虽然说准备冰块就是提前一晚冻点水而已，但这种细致入微的差别，哪本饲养手册上会写呀？全都是靠爷爷们日复一日的陪伴和观察，一点点记在心里的。冰块总会融化，但爷爷们记在心里的这份爱和偏好是永远不会消失的。一个在外场给未来的住户用心打造家园，一个在现在的园区为小家伙们准备夏日清凉。两位爷爷守着两片场地，用着各自的方式守护着整个宝家族。镜头再转回育幼室，江爷爷看着自在玩耍的小四妹，脸上那叫一个省心。这小家伙眉眼之间真有几分当年福宝小时候的影子，性格也像，有点腼腆害羞，总喜欢悄咪咪把自己藏起来。隔壁的爱宝正安心干饭呢，小四妹就自个儿躺在地上自娱自乐，一会儿蹬蹬腿，一会儿挥挥小爪子，可爱劲儿疯狂输出，直接把江爷爷萌得心都化了。玩累了说睡就睡，小脑袋一扭，背对着镜头就呼呼大睡。等爱宝吃饱喝足回来，就开始履行当妈的职责，给小四妹喂奶，帮小家伙排便。随着闺女的体重一天天往上涨，抱娃也越来越费劲，爱宝的姿势也跟着豪放随性起来。有时候小四妹睡得迷迷糊糊的，小脑袋都朝下耷拉着了，但只要小家伙身体稍微动一下，爱宝绝对是第一时间做出反应，温柔地把幼崽重新搂进怀里。你看他现在这种从容又有点佛系的母爱，底下藏着的是50多天来从未变过的温柔和牵挂。好多人都感慨，现在的爱宝早就不是月子里那个寸步不离、神经紧绷的熊妈妈了。这份松弛感的来源，就是长久以来建立的信任。他心里清楚得很，只要有爷爷们和奶爸在，他的小闺女就一定会被照顾得妥妥帖帖。在未来的日子里，爱宝会陪着小四妹一起成长。走完小四妹在韩国的时光，所有的温柔都在悄悄酝酿，所有的人都在满心欢喜地期待着8月的来临，等待那个许久未见的艾女士带着她的宝贝小四妹一起踏上这片为他们焕然一新的青草地。爱宝这次生了个比乐宝还逗逼的搞笑小熊，妥妥熊界喜剧担当。小家伙长着小猪佩奇同款标志性嘴筒子，辨识度直接拉满，最炸裂的还要数他千变万化的嗓音，堪称独一无二的行走音效宝。别的熊猫幼崽一辈子只有嘤嘤奶音，咱们小四妹不一样，声线自由切换，不断解锁全新音色，每次发声都能刷新粉丝一亿的认知。还记得小四妹刚刚出生的时候，和所有新生小熊猫一样，是个细声细气的嘤嘤甜妹，软糯绵长的哼唧声温柔又治愈，光是听声音就能把人的心融化。谁也不曾预料，一次次例行体检硬生生改变了小家伙的嗓音。王屏风奶爸每次体检都会仔细测量体重、身长、脚长，整套流程繁琐又耗时。被反复摆弄的小四妹耐心逐渐耗尽，扯着嗓子不停抗议，清甜奶音慢慢磨成极具辨识度的烟嗓，火爆全网的嘎嘎鸭叫就此诞生。最新放出的体检视频再次引爆熊猫圈，笑点密集到让人停不下来。王屏风奶爸照常把小四妹安置在狗狗垫上，一丝不苟完成各项数据记录。一开始小四妹还算安分，可漫长的检查消磨掉了所有耐心，熟悉的烟嗓嘎嘎声如约而至。几声呐喊过后，神奇的一幕出现了，小四妹竟然发出类似鸽子的咕咕声响。突如其来的声音当场把江爷爷、宋爷爷和奶爸逗得哈哈大笑。视频传到网上，姨姨们纷纷开启脑洞猜测，小四妹这咕咕声到底是什么情绪。大家调侃，估摸着是叫了半天没人及时回应，小家伙心生不满，专门研发出新叫声表达自己的小情绪。放眼整个熊猫圈，绝大多数幼崽叫声单调，基本只会用嘤嘤声寻求妈妈庇护。早前广州长隆的媚猪凭借独特哞哞牛叫声火爆全网。
一度被大家认定是熊猫幼崽声音天花板。可小四妹一登场，直接打破记录，开发出一套专属语音系统，情绪不同，发出的声音完全不一样。肚子空空想要喝奶的时候，小四妹立刻切换温柔嘤嘤音，细细哼哼呼唤爱宝，软糯的声调就是专属撒娇神器，轻轻松松博取妈妈的关注。一旦体检太久感到烦躁，标志性烟嗓鸭叫准时上线，气场十足。前段时间她还沉浸式 cosplay 猛兽，发出啊呜的嚎叫声。可惜奶味还没褪去，凶猛吼叫变成奶乎乎的小狼，嗷呜，又凶又萌，反差感直接拉满，仿佛一只奶狼崽子努力装出凶狠模样。惊喜永远在路上。上个礼拜爷爷们考虑小四妹越长越大，换上全新小狗床当做体检台，没想到意外解锁隐藏声线，软乎乎的奶狗叫，绵密轻柔的声响和如今圆滚滚沉甸甸的体型形成巨大反差。现在的小四妹长势迅猛，一身肉肉扎实饱满，活像一只实心小猪。体检的时候都需要大号盆子稳稳托住，很难想象敦实的身躯能够发出多种多样的可爱声响。现如今四公主掌握多重音色，鸭叫、小狼嚎、奶狗叫、鸽子咕咕叫，信手拈来，每天根据心情随机切换音效。回看宝家族的姐妹们，福宝、瑞宝、辉宝各有各的闪光点，性格温顺，惹人喜爱。爱宝精心照料前3只小熊，细心谨慎，面面俱到。谁能料到老四画风彻底跑偏，成长为比爸爸乐宝还要古灵精怪的搞笑女。再看看爱宝如今的状态，面对小四妹层出不穷的新奇操作，始终淡定从容，一副早已习以为常的模样。小四妹如今才50多天，就已经收获无数一亿的偏爱，不止屏幕前云养熊猫的网友满心欢喜，江爷爷、宋爷爷和王屏风奶爸更是把小家伙当成掌心宝贝。镜头里，江爷爷一边清理内舍，一边小心翼翼捧着小四妹，满眼温柔宠溺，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爷爷藏不住的喜爱。小家伙每一天都肉眼可见长大，从弱小无助的新生儿慢慢长成胖乎乎的小胖墩儿。不少粉丝忍不住畅想小四妹的未来，按照当下的发展势头，长大之后绝对是妥妥的小魔头，既费妈又费爷爷。很难想象一向细心的爱宝往后要如何应对这个浑身充满小心思、花样不断的幼崽，往后肯定还有源源不断的趣味名场面等待大家发掘。很多人深深爱上宝家族，正是被这片园区独有的温暖氛围打动。爱宝倾尽母爱守护幼崽，几位爷爷日复一日用心照料每一只熊猫，长久的陪伴催生无数治愈瞬间。小四妹的到来又为这个温暖的大家庭增添无数欢声笑语，这位独一无二的音效包小熊总能不断制造惊喜。大家都十分好奇，小四妹后续还能不能解锁全新声线，又会诞生哪些让人捧腹的可爱操作。全网一仪静静蹲守更新，期待这位搞笑四公主持续输出名场面，书写属于自己独一无二的熊声故事。